这是七月最爽男主没有之一，不仅拥有七月前三大姐姐当始末，五魔的方式更是简单直接爆粗口，这要是普通人根本就无法承受。男主很奇葩，除了始魔召唤课以外，其他科目全是满分，如果不能成功和始魔缔结契约，就算再多满分也只能留级。老师让他放轻松，班上还有人和甲虫缔结契约，只要能签订契约什么东西都无所谓，而留给他的时间已经不多了。青梅竹马莉莉亚关心老师怎么说，得知可能留级，莉莉亚很不满，抄起板砖就想和老师理论。男主认为老师没有错，因为二年级很多作业都需要始魔，他很乐观，至少还有一天时间试试看。之后便来到了图书馆，想尝试一下召唤奇特种族。一本书选中了男主，从书架上自己蹦了出来砸到男主。看起来这是一本古老的书籍，但正好是召唤魔术的书，虽然到处都有残缺，不知道召唤的是什么，只有魔法阵勉强还能看懂。很快男主完美在地上重现了魔法阵，咒语念到一半，魔法阵就发出耀眼的光芒，男主把鲜血滴入魔法阵，一股浓郁的黑雾弥漫在整个房间，隐约间可以看到召唤物头上长角，还有一条尾巴。お前さんが私を出してくれたのかい？僕は何を召喚してしまったんだ？男主看完了才说大姐姐赤裸，对方邪魅一笑，知道男主是个童子鸡，问他难道不知道自己召唤的是什么吗？不管想要什么大姐姐都能让他满意。男主晕奶不知道该怎么办，希望大姐姐能成为他的始魔。很快契约自动完成，大姐姐也无所谓，但作为交换必须收下男主的魔力，就说这个捕魔方式各位酸了吗？大姐姐介绍他叫威尔梅，是一只恶魔，从今天开始男主就是他的主人，他想做什么自己都答应。男主拼命压枪，禽兽不如，让他先找件衣服穿上。威尔梅还是第一次被别人提这种要求，误会男主有特殊癖好，但是男主的衣服都不合身，男主只有一件带错的姐姐的衣服，让威尔梅就穿那件好了。威尔梅弄清楚了男主为什么之前没有始魔，因为他身体的魔力太过于浓稠，物极必反，对普通始魔来说近乎于毒，不过对他却求之不得。男主不解他是恶魔，用他的话来讲是很坏很坏的恶魔，据说恶魔当中还存在可以毁灭国家的强大个体，但男主却觉得恶魔很完美，他明明可以单方面毁约，为什么要答应成为始魔？只要威尔梅想，的确可以直接让男主原地去世，但他常年被困书中，男主相当于是救命恩人，只是当始魔的代价对他来说已经很划算。在被男主说是坏人后，威尔梅开怀大笑，这个形容词太可爱了。当成熟性感的大姐姐和活泼开朗的青梅竹马有矛盾，你会选择帮谁呢？如果只是比年纪大小，我无条件选大姐姐。男主带着威尔梅找老师交作业，老师头痛怎么能把女性说成是始魔，威尔梅不爽，她就是始魔，身为教师应该看得出来，还把自己的始魔契约展示出来，老师挺住别脸红啊。老师确认是始魔契约无，但从未听过和人类缔结契约的例子，不管怎么说还是算男主考试合格。男主开心不用留级了，莉莉亚吃醋到飞起，自己白担心，她倒夜不能寐。见威尔梅坐在男主身上，老师提醒不要太过分了，威尔梅反击，把始魔放身上的人可不少，况且学校的理念不就是与始魔同在吗？老师见说不过，只好眼不见为净。虽然莉莉亚很开心男主不留级，但看到两人你侬我侬的就气不打一处来，一时没控制住，让他们赶紧停下，反被老师叫到走廊罚站。即使放学了，威尔梅也和男主腻在一起。莉莉亚不满问他到底是谁，为了男主着想，威尔梅隐藏了脚和尾巴，一般魔术师是看不出他恶魔的身份。こちらベルメイさんと言って、だからそれがどういうことだって言ってんの。莉莉亚气急要和男主决斗，要是他赢了就让那个不像话的始魔待在家里。男主掏出学生手册，根据校规所说，当学生发生冲突就能进行公平决斗，输的一方必须服从胜者。威尔梅无所谓，要打就打，如果他们赢了的话，莉莉亚也要服从男主命令。そんな私たちまだ学生。擂台之上，莉莉亚召唤了他的始魔，必须要教训一顿男主。威尔梅诧异他年纪轻轻就能和上位风精灵缔结契约，莉莉亚自信和始魔联手之下，即使是男主不靠始魔也肯定防御不住，说罢全力朝着男主攻击。威尔梅挡在男主身前，让男主多信任一下他。威尔梅也不躲闪，用身体硬吃这招。莉莉亚本以为胜券在握，可威尔梅却毫发无伤，连衣服都没有一丝损坏，礼尚往来。接着就轮到威尔梅出招了，莉莉亚当时就害怕极了，被威尔梅肆意揉捏，尺度之大看看男同学就知道了。莉莉亚坦然认输。何でも言うこと聞いてあげる。男主稍作思考，手心手背都是肉，让他们友好相处。见男主这么说了，莉莉亚愿意讲和，对威尔梅友善一点。よろしく、おばさん。白天打了一架威尔梅，让男主给一点奖励，就是他体内的魔力，他被封印的几百年里力量减弱了太多，如果没有男主可能连显形都做不到。男主感觉和恶魔缔结契约也没那么夸张，他不知道一般人可承受不了恶魔的力量，一旦签订契约不是自己暴毙就是被恶魔吸干，所以男主其实是有支配恶魔的天赋。如果男主不愿意靠接吻捕魔的话，还有更直接的方法，他问男主要不要试试看，拿魅魔大姐姐当始魔的快乐你肯定想象不到，白天不管去哪都是万众瞩目的焦点，晚上喜欢自由的坦诚相见，打架的时候更能让你的技能威力翻倍，因为魅魔的世界杯让男主总是被人围观，他让魅魔行事千万要低调，
突然有只狂暴龙在校园暴走，为了低调魅魔准备普通的弹脑门，可怜狂暴龙惹到不该惹的人去和灰太狼作伴。升学典礼上，男主批评魅魔还是太高调，正常人没人会用手把龙弹飞。等男主发现两边小老弟的眼神焦点，知道都是世界杯惹的祸。莉莉亚告诉男主，消息都传开了，一个带着奇怪女人的低年级打倒了狂暴龙，责怪魅魔来了以后就没好事。史魔课上老师表示，只要对史魔包含爱意，史魔也会视主人为最重要的人。相反，如果不够真诚，就会和眼前的仙人掌一样，轻易的将獠牙反过来对准主人。当前世界恶魔都被数百道结界和魔法阵封印，所以现在人类才免于遭受恶魔带来的威胁。除了莉莉亚以外，他实在不能忍受男主和魅魔在课堂卿卿我我。放学有高年级学长前来找茬，对方介绍是龙骑兵团雷克斯。誰だいそいつ。ボコボコにしやがって。原来他是狂暴龙的主人。男主记得龙骑兵团是拥有龙史魔的学生同好会，魅魔嘲笑不就是和强大史魔签订契约后玩狐假虎威？哪你哦！雷克斯看魅魔这么嚣张，虽然不知道魅魔是用了什么把戏，反正看不出有打倒龙的实力。魅魔不屑他不过是涉世未深的小鬼而已。男主偷偷摸到身后，用出高级魔术将两人困住。雷克斯感觉被小瞧了，召唤出自己的史魔解除困境。一只看起来很猛的红色霸王龙出现在身旁，男主着实被吓到了。莉莉亚讽刺高年级对低年级出手真不要脸，高年级让他害怕就道歉，或者让魅魔代替也可以。他的身材外貌很对高年级胃口，这男主实在不能忍挡在魅魔身前。高年级是单身狗，受不了秀恩爱，让霸王龙冲锋。魅魔一把抱住男主，要把昨天补的魔还给男主。随着金色魔力从两人身体出现，男主再次使用之前的魔法，威力之大，就连霸王龙也能一口气冰冻。上級生のお詫びってやつを。高年级只能痛快认输道歉。莉莉亚也不客气嘲讽，不要小看低年级。魅魔感觉男主上学很辛苦，要是只想变成有钱人的话，他能帮忙倒来大把的钱。男主拒绝不能乱来，他的梦想是成为一名厉害的魔法使。他的国家魔法使分为上中下级魔导师和男主目前的见习魔导师，学校初级称号就很难获得，中级更是屈指可数。而他的目标是更强的魔法使，上级之上还有得到王室授予称号特级的魔法使，他们都是为魔法界做出卓越贡献的魔道集大成者。魅魔见男主这么有志气，可太开心了，他一定会为男主实现一切愿望。而在此之前，需要和男主再次进行补魔操作。经过一夜补魔的魅魔神采奕奕，男主多少有点萎靡不振。莉莉亚知道肯定是魅魔搞的鬼，同学马克思已经听说男主昨天打败高年级，认为不愧是他认定的对手。魅魔无语，这蠢兮兮的家伙是谁？男主介绍那是班上的同学，来自四大伯爵家族之一。老师看到三人都在提醒校长传唤，作为二年级最优秀的学生，需要在三人之中选出二年级学生代表。魅魔开心男主离梦想更进一步，但代表只能是其中一人，所以需要三人参加一个特别考试。几人需要在六点之前获取森林中的妖精之花，那是制作恢复药水的稀有素材，但森林中只有一株，所以是先到先得。なんであんたまでここにいんのよ。そもそも学院長はなぜこの僕を。急遽かほど赤点があったのが原因かと。马克思认为自己是最有希望的人，毕竟他的史魔最喜欢树叶和花蜜，于是一个人猴急地冲进森林，很快就传来了马克思的惨叫声。男主记得这片森林里面有很多植物魔兽，众人只能为马克思祈祷，希望人没事。此时马克思被一株食人花抓住，夏洛尔要先把少爷救下来，让男主和莉莉亚先去。很快他们就知道了妖精之花的所在，但上去的路口有一头地狱三头犬阻拦。莉莉亚早有准备，取出一瓶隐身药水。男主问他做这么高端的药水做什么？他の部屋に忍び込むためじゃなかった。男主担心三头犬的嗅觉很灵敏，莉莉亚提醒笨狗鼻涕都流出来了，应该是得了感冒鼻子不灵了。喝下药水后，莉莉亚果然隐身了，又没完全隐身。莉莉亚气急开始脱去校服，脱到一半意识到这是在男主面前脱光光，虽然男主此时忍住没有偷看。脱光之后却发现这比想象更加羞耻，但他为了当学生代表只能豁出去了。魅魔看热闹不嫌事大，认为看到了更有趣，他提醒男主也要开始行动了。他问魅魔打倒高年级时候的魔法是怎么回事，魅魔解释那是从男主那里吸到的魔力。男主还想再试一次，魅魔表示对付三头小狗他挥挥手指就能做到，不过也需要再找男主要一点魔力。ここですればいいさね。莉莉亚来到跟前，很快就被狗子发现，原来还有一只狗头没有感冒。危急时刻，狗头突然发生爆炸，是男主在一旁为他拉仇恨。莉莉亚生气，这样下去男主会成为攻击目标，男主却让他趁现在去摘花，他则继续攻击三头犬吸引注意。事后男主感觉很疲倦，魅魔认为被吸干了还有这个程度已经很不错了。莉莉亚想把妖精之花交给男主，男主突然脸红提醒他的隐身效果解除了。惊慌之中妖精之花脱手随风飘走，然后落在夏洛尔跟前。事后夏洛尔获得学生代表徽章，
很不好意思最后被他轻松捡漏。马克思开心最终拿到花的人是他，运气也是实力的一部分。男主和莉莉亚也都无所谓，这样也很好。当魅魔大姐姐和青梅竹马发生争吵时，大家会选择帮谁呢？第一次吃可乐饼的魅魔很兴奋，他没吃过这么好吃的东西，几百年前也没有这种点心，撒娇让男主以后要经常买给他吃。あんまり食べ過ぎると太りますよ。そうなのかい？男主想着如今对魅魔来说是几百年后的未来，他也对魅魔大姐姐一无所知。此时天空出现七条龙，学生们激动为首的人是克里斯大人。见魅魔好像忘了，男主提醒之前的雷克斯就是龙骑兵团的人。魅魔将手中的可乐饼递给男主，想和他一起分享美味。你们这样大庭广众喂狗粮，想没想过其他单身狗同学呢？事后马克思告知克里斯是龙骑兵团团长，莉莉亚不屑对龙骑兵团这个词没什么好印象，马克思听不懂他在说什么，表示克里斯可厉害了，甚至连王国空军都想邀请他加入。除此之外，克里斯还是全校仅有的七位上级魔导师之一，以及学生会的执行干事。马克思自恋克里斯是和他一样被上帝特别关照的人。魅魔依稀记得男主说过上级魔导师很厉害，男主激动何止厉害。魅魔将目光看向莉莉亚，莉莉亚无奈解释，学生会就是学校的地位顶峰，其中的干部是由七大上级中的五位共同组成，代表着学校的最高机关，连教师都无法干预他们。男主听说学生会是距特级魔导师最近的一批人，魅魔不知羞耻带球撞人，认为男主有他也很了不起。外で何してんのよ？これがいつも通りなんだよな。莉莉亚很生气，认为魅魔很可疑，她还是认为人类当始魔很奇怪。莉莉亚发现夏洛尔的那一款是很不得了，这里羡慕马克思一波。他提起上次在森林中的时候，魅魔可是一招秒杀了地狱三头犬，认为最差也有上级魔导师的水平，担心男主是被魅魔骗了，他要想办法揪出魅魔的小尾巴。夏洛尔问他是不是喜欢男主，莉莉亚傲娇他这不是喜欢，硬要说的话算是孽缘，所以才会关心男主。夏洛尔提醒他需要抓紧时间了，随着时间推移孽缘会变得越来越麻烦。莉莉亚突然发现魅魔又不见了，此时男生更衣室全部这个表情，魅魔像个没事人一样盯着男主的身材，男主感觉没脸见人了。魅魔不满，更衣室不就是换衣服的吗？の更衣室、着替えなんてそんなもん、私だって拝めるものなら拝みたいわよ。じゃなかった、恥を知りなさい恥を。男主担心打败了雷克斯会引起克里斯的注意，魅魔丝毫不慌，要是对方找茬，他就负责揍飞对方，让男主顺势补位。这时学生会五人也出现在过道，魅魔却眼神挑衅的盯着克里斯，预示男主还在回味学生会的帅气。魅魔赞同，一看就和别人不是一个级别。男主发现魅魔也在有点慌张，魅魔表示他的身材很不错，既然他想打败学生会的人，自己作为男主的始魔也是男主力量的一部分，他想怎么用就怎么用，男主的心愿他一定会帮他实现。男主有多离谱，在全校观看的决斗场内和魅魔进行拉丝鼓膜操作。不久前克里斯胖揍了一顿雷克斯，因为听说他被一个没有始魔的低年级打败，小弟解释并不是没有始魔，对方的始魔是一个人类。克里斯来了兴趣，嘲讽雷克斯是个废物，雷克斯准备还嘴又被踢了一脚，他看不起雷克斯的恐龙始魔，认为终究只是一只蜥蜴，看到鞋上的血迹还让雷克斯舔干净，这里肯定有人会说让我来。面对这种羞辱，雷克斯看明白了，男主说的果然没错，这里终究只是过家家一样的同好会。男主听说雷克斯住院前来看他，小老弟表示与我无瓜，雷克斯解释只是和一个女人小打小闹，他们怎么看他这也不像是小打小闹，小老弟生气都是因为男主。雷克斯制止了小老弟发言，问男主对恐龙是什么印象，他觉得有点吓人不过很帅气，雷克斯舒服了表示不关男主的事。事后男主向克里斯发起决斗挑战，就冲这楼梯设计的人一定脑子有病。克里斯并未把男主放在眼里，让他放弃还来得及，看到男主坚定的眼神，克里斯明白为什么雷克斯会输，作为尊重他会让男主明白不听长官吩咐的代价，随即召唤出自己的巨龙始魔。男主也不客气，当众和魅魔进行拉丝捕魔，观众们都看呆了。克里斯见男主是金色的魔力，觉得有意思，男主先手攻击，虽然同年级威力巨大，但也抵不住克里斯一发炎弹，他接着继续对男主发射炎弹，魅魔挡在身前用肉体硬抗，魅魔嘲讽他对学弟还用权力，克里斯反驳狮子搏兔才会权力，但龙可不一样，他把这个叫做惩罚。随后发射密集的炎弹攻击，魅魔虽然能抵挡，但也开始负伤，男主发射水晶为魅魔拖延时间，克里斯感觉男主的实力差强人意，他更在意可以用肉体承受炎弹攻击的魅魔。魅魔让男主使用最大的威力一招分出胜负，随后全场冒出水晶朝着克里斯射去，当烟雾散去，决斗场都被摧毁，却没有克里斯的踪迹。魅魔发现了不对劲，克里斯乘着巨龙再次出现，他承认刚才那招他接不住，但迫使他乘上巨龙更是他们的失策。拥有制空权的克里斯朝着决斗场疯狂射击，男主的还击却被克里斯轻易避开。此时男主已经被逼到绝路，克里斯要把他们打趴来一出瓮中捉鳖，如果男主求饶的话，就只把他送去和雷克斯作伴。男主不甘心质问他为什么要看不起人，他反问为什么人会畏惧龙，不是能咬碎一切的牙，也不是能撕烂钢铁的爪，更不是能焚烧大地的土犀。私にとって地を這うものは全て虫だ。魅魔让男主尽管积攒魔力，不管怎么说也要给克里斯来上一发大的，克里斯却嚣张表示优秀的人有优秀的始魔，只是体型大却不能上天的都只是蜥蜴而已。男主反驳每个始魔对于主人都是不可替代的，克里斯让男主证明给他看，而不是靠打嘴炮来展现信念，他让男主尽管出招，而他会负责粉碎到底。魅魔认为克里斯说的对，
就由他和男主一起去把克里斯的信念碾碎。两人合力散发出庞大的金色魔力，毫无保留地射出最强水晶去和克里斯硬碰硬。男主和魅魔合力对抗上级魔导师克里斯。当双方攻击相撞之后，男主消失在决斗场。原来魅魔以水晶碎片为踏板来到了克里斯引以为傲的空中。男主从天而降，用水晶将军克里斯。低年级瞬间陷入欢呼的声浪。事后男主被女生团团围住，成为他们眼中的香饽饽。莉莉亚对于男主被抢十分的不爽。夏洛尔劝说，毕竟是打败了学生会，受欢迎也正常。若非夏洛尔拦住，莉莉亚就要用手中的石头让他们全部吸泪。男主突然被学校的帅哥老师西德安叫住，妹子们纷纷和老师转述男主的厉害。老师也看了之前的决斗，认为男主能打败克里斯的确很了不起，但是随便进行决斗的行为不值得推崇。赢了还好说，万一输掉决斗就不知道会落得怎样的下场。莉莉亚实力护肤，男主可不是用随便的心态决斗，老师知道他一定有不能退让的理由。见男主承认，他也就不再说什么了。男主松了口气，认为老师也很帅气，以为莉莉亚肯定也喜欢老师那一款。此时战败的克里斯以身作则，在外打杂。傲娇团长不遵守约定的话，就不能约束部下。接着对之前的事情向雷克斯道歉，他嚷嚷雷克斯不要摆出讨厌的表情。这是某个为前辈着想的后辈送上的稀罕礼物。雷克斯抢过扫把，既然都是从打杂重新开始，那么他们之间终于是对等关系了。男主半夜又被魅魔袭击，他无奈明明说过禁止睡着的时候拉丝，魅魔不满他就是想要了。男主无情拒绝让他穿好衣服，魅魔不答应，之前不就是靠拉丝才能打败克里斯，在能做到的情况下先储备好魔力没有坏处。魅魔撒娇，就这么不愿和我拉丝吗？面对魅魔的主动献吻，男主害羞躲开，认为拉丝这种事本来是只能和喜欢的人做的。魅魔让他完全不用担心。私お前さんのこと大好きだから。经过一夜的输出，男主也不知道魅魔有几分真心，但魅魔却一副容光焕发的模样。あんた、なんかツヤツヤしてない？他不知道恶魔会不会喜欢人类，于是找到了西德安老师。老师没想到男主还挺浪漫的，虽不知是真是假，神话中有出现寄宿着恶魔的故事，据说存在着勾引男性魔法使的被称作魅魔的色色恶魔，但很难把这种行为定义为恋情。男主很期待从老师那里得到肯定的答复，老师却说他们只是单纯想要魔力而已。男主深受打击，魅魔发现男主一直无精打采，握住刀叉的手不停在动，却一点没吃。男主犹犹豫豫问魅魔，愿意留在自己身边只是想要他的魔力吗？魅魔送上一个埋胸，说他是笨蛋，问他为什么这么想。因为魅魔一有机会就想拉丝捕魔，魅魔解释这是没办法的事，对他来说捕魔是必须的。说完又亲了男主一下，他不爽总是自己在表态，想让男主也主动来一次。男主是伟哥拒绝，今天不行，认为魅魔太狡猾了。第二天莉莉亚总感觉魅魔比昨天更加光彩照人，大家知道是为什么吗？这个少女简直离谱，为了接近男主喝下隐身药水，白板来到男主宿舍白给。男主找到老师，对昨天的事情表示感谢，他以为男主有了喜欢的人，告知不仅仅是恶魔，恋情对谁都是难懂的事情，建议男主小心为妙。不管怎么说，女孩子都是小恶魔，表面阳光帅气的老师背地却很阴暗。他叫来了四年级的女学生，对她说有个非常重要的事情，只有她才能做到。女学生最容易被这种看起来温文尔雅的男老师欺骗。わかってるよ。事后他被人发现冻结在自己的宿舍，这件事引起了学生会的注意，算上他今年已经是第四起事故。被发现时，宿舍的门和墙壁都被覆盖着厚实的冰层。副会长很奇怪，冰冻魔法是转换效率极低的魔法，要维持这么厚的冰已经超出了初试者应有的水平。接连的事件已经不能当作普通意外看待，特别是会长感到深深的痛心。副会长想要先观望等待后续发展，杰西卡提醒会长真的很痛心。副会长无奈不能继续摸鱼，承诺会协助解决，私下吐槽杰西卡是会长脑残粉。史魔克今天讲授史魔的种族和特征，男主心里想的是肯定扯不到魅魔的事情，但老师突然让大家提交自己的史魔报告，男主懵逼，报告包括身高体重还有身体特征，一整天的活动以及喜欢的食物。测量身高的时候，男主遭到魅魔嘲笑，还专门补刀问他们的身高差。うずくまって泣きますよ。他无奈魅魔没有像是史魔的特征，为了保护自己，男主只想快点测完交差。魅魔一言不合就开脱，让男主不要害羞，大胆的测量每一个角落。他们没发现莉莉亚的史魔正在偷看，他知道魅魔一定会找借口把男主吃掉。当史魔把看到的内容告诉莉莉亚后，莉莉亚火冒三丈，今天要让魅魔原形毕露。毕竟是男生宿舍，夏洛尔不知道该怎么进去。莉莉亚早有准备，取出自己的高级隐身药水，再加上这把备用钥匙，就能直接通关。なんで持ってるんですか？他让夏洛尔帮忙保管衣物，自己则裸装悄悄潜入宿舍。男主还在忍耐，让魅魔穿上衣服，并让魅魔先把脚和尾巴削掉。他们都没注意到背靠书架的莉莉亚。男主突然来到书架找书，这一波莉莉亚又果断白给。魅魔说男主最近成长了很多，打倒了克里斯后也离梦想更进一步，但他没有被胜利冲昏头，理智的认为克里斯始终都像是陪他们练习一样，如果一开始就不留情面的攻击他们，不可能赢。但男主自信下次再碰上输赢只是五五开，只要和魅魔在一起，他就没有会输的感觉。
内魔没想到他在男主心里这么重要，见男主记录自己喜欢的食物是甜食，内魔等男主离开之后偷偷将男主的名字也加上在甜食后面。你知道跟内魔大姐姐逛街有什么好处吗？不仅身材巨好，还会撒娇，当众给他人喂狗粮更是家常便饭。不信你看隔壁的同学都被馋哭了。原来雷克斯和克里斯的邂逅也如此美好。当雷克斯还是正太的时候，使魔召唤出了一颗蛋，巨大的蛋就是龙的证明。虽然不能成为极战力，但只要按流程就能孵化出龙系使魔。那时的克里斯还不像现在这般强势，认为雷克斯很厉害，有一颗比自己还大的使魔蛋，期待使魔出生后一定很大很帅气。那是两人的初次相识。此时男主和魅魔在外买食材，魅魔看着橱窗内的蛋糕闪闪发光，男主看着手中干瘪的钱包拒绝。哄骗炒蔬菜也很美味。男主感叹魅魔有时候也很小孩子气，无奈答应给魅魔买蛋糕，但只能买一个。光是埋胸还不够，当着路人的面就上演了一波拉丝教学，男主差点断气，拼命挣脱。内魔不解，又不是捕魔，怕什么？明明是男主说过对喜欢的人随时都可以拉丝。内魔一点不客气，男主如果想让他捕魔的话，就老实告诉他。说完又是一波缠绵的长吻，男主好不容易中断了喂狗粮的行为，雷克斯小弟找到了他，希望男主能帮帮雷克斯。此时雷克斯正在找克里斯报仇，曾经高高在上的克里斯如今却是这副狼狈模样。克里斯知道雷克斯状态不对，奋起反击，但他的攻击对此时的雷克斯已经不起作用。雷克斯不知道为什么，本以为打败克里斯后会心情愉悦，但从刚刚开始内心就一直焦躁不安。只见他一边攻击一边让克里斯反击，身为黄金等级的龙骑士团长不可能只有这点程度。此时男主终于赶到，雷克斯开心他们来的正是时候，他正好也要找男主算账。被打成重伤的克里斯让男主快逃，男主见克里斯被伤成这样很生气，雷克斯很讨厌此时男主的眼神，他召唤出了使魔恐龙，准备将所有人都干翻在地。内魔此时发现了他的魔力异常，准备让男主动手的时候，一个声音让他们到此为止。好家伙，雷克斯被突然出现的白发少女一招撂倒，来者正是学校的学生会长艾莲娜。艾莲娜没想到克里斯被打得这么惨。另一边，雷克斯表示自己还能再战800回合然后晋级，克里斯反倒是最担心他安危的人。艾莲娜问魅魔是不是知道什么，魅魔不打算多管闲事，闭口不谈。事后学生会开会中，克里斯很不爽的中途离开。副会长理解自己的玩具自己可以粗暴对待，但被别人这么对待当然是无法接受。青梅竹马愿意帮你补习，你愿意吗？还是可以摔跤的那种补习。马上就要进行初级魔导师测验，但男主却在发呆。莉莉亚知道他还在想雷克斯的事情，如果他没通过初级测验的话，雷克斯一定会认为是他的锅。内魔突然叫住男主，他稍稍觉得有点疲惫，想先回宿舍。男主担心要是身体不舒服的话，他也一起。内魔让他专心学习，不要分心。莉莉亚诧异内魔少见的没有缠着男主，而男主也很担心内魔。这段时间他感觉到内魔的变化。内魔在学校晃悠碰到了西德安老师，他直截了当表示雷克斯的事情是他干的。西德安却还在装傻充愣，却不知内魔早就觉得他很可疑，浑身都充满了低级做作的气息。他不管西德安想利用学生做什么，劝说最好就此收手，那股力量不是人类可以控制的。西德安以为内魔要告诉男主，但他并没有这个打算。如果西德安还想继续的话，他也无所谓，唯独一点，要是敢对男主出手的话，他会将西德安大卸八块。西德安也是个老变态，他知道了眼前的人是个真家伙，所以自己的行为在魅魔眼中才会低级。魅魔让他明白了就停手，再继续追求下去也不会有什么好结果。西德安对此并不在意，就算低级也没关系，因为从现在开始他将获得真火。当西德安将不明液体注射进魅魔身体后，魅魔很快就生出异样反应。他表示正如魅魔刚才所说的，他才恭敬不如从命的顺着自己的意愿继续进行下去。此时花痴莉莉亚还在热情辅导男主学习，男主让他冷静一点。分かった、あんたもさっさと脱ぎなさい。なんで？见男主不肯就范，莉莉亚只好选择用强。就在两人不相上下的时候，男主右手突然出现一个金色印记，此时外面传来一声巨响，会长艾莲娜以及其他学生会成员都感受到了不同寻常，天空弥漫着令人压抑的魔力。男主担心魅魔的安全，丢下莉莉亚离开。艾莲娜在前往魔力中心的途中遭遇了神秘强者的阻拦。而此时魅魔已经恢复了恶魔形态，西德安神情癫狂，见维尔梅只是随手一击就对周遭造成的巨大破坏，让他对于恶魔的力量更加痴迷向往。从没见过如此圣母的男主，当魅魔挣脱了斯文败类老师的控制，暴走对老师复仇的时候，男主挡在身前被掏了心窝子。魅魔为了救男主，只能和他共享生命，同生共死。就在刚刚，西蒂安还兴奋自己控制了维尔梅，男主刚到不明所以，询问西蒂安发生了什么。你他妈的，见男主不可置信，他解释为了做这一切费了好大的功夫，他专门为维尔梅特制了一份注射液，让他体内的恶魔之力爆发失控，哪怕是真的恶魔也成了现在这样。为了实验还千辛万苦找了合适的小白鼠，西蒂安感谢那五人的付出，他的实验才能大获成功。何を言ってるんですか？全部僕がやったんだよ。
男主得知真相大受打击，西蒂安陷入癫狂，身为史上最大的灾厄，岂有不去利用的道理？男主回想曾经维尔梅的美貌，如今变成这个鬼样子，他就很生气。西蒂安让他先不要着急，他会和男主展示怎样合理善用维尔梅的力量。可手中的铁链突然粉碎，维尔梅陷入了大暴走，伸出锋利的巨爪刺向西蒂安。男主这波操作真就无话可说，在维尔梅被封印的时期，他仿佛置身于又黑又冷的水中，直到那一天，水中打开了一扇门扉，那是他初次和男主邂逅。然而如今男主又被他亲手杀死，就这样男主倒在血泊之中，愤怒至极的维尔梅也发生了二次变异，他将目标锁定西蒂安，男主却又一次挡住了他。维尔梅终于清醒，问他为什么。身为他的主人，男主不愿看到维尔梅犯错，他安慰维尔梅自己就在这里。当男主彻底没有生气后，莉莉安对此很绝望，但维尔梅表示还有救。随着金色的魔力涌现，男主的伤口竟然恢复如初。男主因太过圣母，去拯救暗算魅魔大姐姐的西蒂安，导致自己被掏了心窝子，随后又被维尔梅救活。西蒂安彻底疯狂，没想到维尔梅还能掌控生死，他给自己也注射了封魔液体，好端端的斯文败类变成了恶魔化的丑东西，那是他耗费数百只下级魔的代价得到的究极梯，自信就连暴走的维尔梅也能轻松碾压。他要把维尔梅剁碎后也融入进身体，维尔梅生气，只用一拳便将西蒂安的身体打了个大窟窿。西蒂安气急败坏，想要逃向天空，又遭到了克里斯的攻击。此时维尔梅也来到天上，对他输出三两拳就揍得西蒂安怀疑人生，他不会要了西蒂安的命，毕竟他的命是男主用命换的。随后男主终于苏醒。维尔梅羡慕也想抱抱。事后维尔梅告知男主被他杀了一次，男主乐观，反正被治好了，维尔梅道歉都是他的错。男主不这么认为，不管怎说他现在都是生龙活虎的，认为自己之前的死亡不是他的错，却不知此时他的心脏是维尔梅用魔力编织出来的，那是本属于他的恶魔心脏，如果维尔梅死了男主也会死，反之如果男主死了他也会一起。男主不甘心，人类的寿命太短暂，他不愿连累维尔梅。在之后维尔梅就变得沉默寡言，他听说了会长当时在和某个共犯交手，但蒂安则被官方人员逮捕，几位受害者也相继苏醒。在雷克斯苏醒之前，克里斯也是一直守在身边。此次事件最大的变化就是男主现在的心脏需要维尔梅提供的魔力，男主不满除了捕魔，其他时间维尔梅都很冷淡，他认为自己是灾厄，是怪物，不该和男主待在一起，毕竟男主看过他的真身，是个既可怕又丑陋并且无可救药的怪物，他会对男主负责，将从男主身上得到的魔力转化为恶魔之力，再传回他的心脏，虽然不知道会用多长时间，当男主心脏稳定之后他就会离开，到时候再随便找本书钻进去。男主第一次亲吻了维尔梅，良久唇分，现在轮到维尔梅害羞，他发现魔力并没有被吸走，男主表白不可能会害怕他，身为自己的使魔要是不留在身边会让他很头疼。维尔梅回想起男主说过亲吻是应该和喜欢的人做的。自从维尔梅与男主生命共享之后，就变成了容易害羞的小娇妻。而当得知西德安老师被捕，学校的女生就患上了西德安禁断症，另一边男生们也都萎靡不振。男主对此很无奈，告知维尔梅身体欠佳，他早上说过想一个人待一回。莉莉亚找到一只消沉的维尔梅，他从男主那里知道了维尔梅是恶魔，维尔梅道歉，因为自己是恶魔才搞成如今的局面，这都不是需要道歉的事情。比起这个，莉莉亚更想知道他最近有没有对男主做什么奇怪的事情。维尔梅脸红到不如说被男主做了，莉莉亚拿他没办法，好在男主看样子没事，所以这次就不和维尔梅计较。维尔梅好奇莉莉亚为什么不害怕自己。既然如此也就没什么可怕的，见维尔梅还在意自己恶魔的身份，莉莉亚大骂他一定是个笨蛋，这种事就算在意了也无法改变。维尔梅自责，因为自己男主才死过一次，莉莉亚嫌弃他磨磨唧唧的，为了你这样的女人而焦虑的我更像个傻瓜，不管是人类还是恶魔，好就是好，坏就是坏，和出身种族没有关系，重要的是你怎么看待阿鲁特的，阿鲁特又是怎么看待你的。莉莉亚希望维尔梅能多相信自己的主人，在你为难的时候他不就很好的成功阻止了你吗。使い魔ならちょっとぐらいご主人様に甘えたら。身为主人，为了自己的使魔早就有了挺身而出的觉悟，维尔梅成功解开心结，认为莉莉亚实际是个好人。私のこと何だと思ってたのよ。晚上维尔梅害羞表示，男主之前对他吐露心声让他很开心，他又担心继续在一起的话之前的事情又会上演，他的过去却也从未和男主说过，可就算是这样他也不想和男主分开，就算是恶魔也想和男主一起生活。男主终于放心，之前只有他说出自己的想法，还趁机占了维尔梅便宜，
担心维尔梅是否认可了自己，但现在他知道了，为了成为维尔梅的优秀主人而努力，因此他希望维尔梅可以放开的和自己撒娇也没问题，只要自己能做到什么要求都可以提。为此他买了维尔梅最爱的甜甜圈，维尔梅表示想要亲亲，也想要他的主动亲亲。今天我一个人待着的时候，满脑子都在想你。此时西德安事件的幕后黑手谈论西德安的失败，莱特吐槽寇哈克米亚还真是温柔，竟然会包庇西德安。同伴和利欧却觉得西德安的研究很有趣，如果公之于众的话，终有一天连称号头衔也将失去意义。莱特不这么认为，所谓魔导的登峰造极可不是那样的冒牌货，毕竟只要有他们在就足够摆平一切。男主的小日子是越过越舒服，不仅每天和这样的妹魔一起上学，一有空就会躲在无人角落进行拉丝补魔。维尔梅有多大，胸前纽扣扣不下，男主也很头大，这个样子老师又要胃疼。从今天开始，维尔梅又要和男主一起上学，毕竟身为他的使魔，魔力供给不能停。学校的小色批不少，一直盯着维尔梅的大白兔不愿眨眼。维尔梅没有自知之明，搞不懂为什么男主苦笑，却被男同学奉为天才，能看到维尔梅穿校服让他们一本满足。有同学解释，虽然他们都是小色批，但之前也的确非常担心他们。他提醒马上就是青铜等级测验，使魔的状态管理也是重中之重。男主打气要和维尔梅一起加油，维尔梅认为很赞，于是带着男主来到楼道角落拉丝补魔。见男主放不开的样子，维尔梅表示是你说的要一起加油，所以魔力提供的量要比以往更多才行。反问难道真的不喜欢吗？まだ一回だけですよ。补魔完毕的维尔梅看起来很润，莉莉亚不爽让男主注意场合，突然班上发生骚动，学生会成员出现在教室，会长以学生会的名义要将男主进行拘束，希望男主可以配合跟他们走一趟。男主强迫自己冷静，认为维尔梅恶魔身份未必已经暴露，就算真的暴露了他也会守护维尔梅。会长率先向他们道歉，作为学生会依旧无法看清事件原委，和他们对峙的疑似共犯也没找到任何线索，最关键的是也没办法找西德安审问。就在前天，西德安从被关押的魔法监狱逃走，因此作为和西德安近距离战斗过的人，希望男主能告诉一点有用的线索，哪怕微不足道的事也没关系。男主见状松了口气，答应会说出知道的所有事情。会长突然又态度大变，质问男主到底隐瞒了什么事情。成员突然出手将男主和维尔梅控制，维尔梅捏碎周身的小刀。副会长知道无法阻止维尔梅，但只需要影响他数秒钟，这段时间足够搞定男主。会长再次发问男主到底隐藏了什么秘密，男主本想继续隐瞒，维尔梅示意不需要隐瞒了，男主无奈只能坦白维尔梅恶魔的身份。会长却露出了奇怪的笑容，男主解释维尔梅不是大家想象的那样，他不是邪恶的恶魔，先前发生的事情也不是维尔梅的错，不管我被怎么样对待都无所谓，但身为维尔梅的主人，如果想对维尔梅做什么的话，就算是与学生会为敌我也绝不退缩。会长表示男主理解错了，他不会对两人做什么，不仅无需退学，更不会和老师报告此事。他认为恶魔其实也不错，毕竟学校的理念就是使魔一律平等。副会长表示赞同，说到底本次事件的犯人是教职员，杰西卡反对这样很危险，会长并不担心，如今作为命运共同体的两人，一旦情况不对他会摘下男主的脑袋。あんた何を企んでる？何も。既然男主说过无论被怎样都没关系，会长当即邀请男主加入学生会。和魅魔共同生活的男主有多惨，就算每天多次交公粮，每次一小时还是满足不了魅魔。会长邀请男主加入学生会，全天进行监视，毕竟维尔梅是个恶魔，但邀请他也是发自真心。被他打败的克利斯毫无疑问是学员前五的强者，就算维尔梅是恶魔也不可能轻易战胜，但这次事件连他都被重创，因此作为战力自然是越多越好。既然男主坚称维尔梅并非邪恶，那就用这份力量为学员做贡献。小伙伴们对此震惊不已，对于这种展开实在摸不着头脑，男主也很无奈，没办法对他们说出实情。会长说过明面上要当作正常的劝诱，毕竟男主在决斗打败过克里斯，有这种结果也理所当然。好基友很开心，二年级成为学生会成员已经是前无古人的壮举，认为男主可以更加自豪。莉莉亚也认为这是好事一件，毕竟是男主一直都很憧憬的事情，他也不能落后，决定在这回青铜晋级测验中以比男主更好的成绩通过。然而男主却愁眉不展，公粮交完之后魅魔问他怎么了，男主表示这次维尔梅还是暴露了恶魔身份，进入学生会也有一丝被强迫的感觉。维尔梅不在意身份暴露，就算是监视也不是24小时不间断，但需要小心学生会长，他感觉到对方不是个正经人。面对会长的质问，当时男主摇头是一件很危险的事，最后如果拒绝进入学生会的话，脑袋很可能当场搬家。这次事件让男主深刻认识到自身的弱小，如果下次再发生这样的事情，他恶魔的身份终将大白于天下。他发誓要强大到能够保护维尔梅。なんで？いいじゃないか。维尔梅很开心，但那样的话他需要让主人快速变强才行，至于怎么变强大家肯定都清楚，他不允许被比自己弱小的家伙守护。补魔一个小时后，他希望维尔梅能守望着他，总有一天他会变得比世界任何人都要强大。既然进了学生会，就要把该学的都学到手，强大到让维尔梅能骄傲地承认自己这个主人。当男主打开学生会的门时，这是免费就能看到的吗？杰西卡意外的纯情，反对不要脸的男主加入。会长淡定，要怪就怪他们不锁门，那种程度被看了也无所谓。杰西卡羞恼，未出阁的少女就被看了身子怎么行？杰西卡，あなた。
私が変なのか。会长取出之前战斗缴获的魔法道具，经检测是很少见的术式，官方机构给出的结论是未登记的魔术，其复杂程度就连专业团队也无法解析，可以理解为幕后黑手是那群抵达魔法深渊为世间创造出新的真理之人。这个国家带着敬畏称呼他们，是凭借自身魔导造诣改变世界的登峰造极之人，因此学员的敌人也许就是白金强者。这个少年真的太惨了，每天都要承受这个年纪不该承受的压力。前白金等级景清回老巢时遇到了白金等级波动的琥珀宫，他抱怨景清又弄坏了他的联络纸人偶，景清将他无视来到一个巨大的培养罐子前，惊叹里面的生物近看果然神奇。这次任务之所以花了不少时间，都怪大僧正太过顽固，无论如何也不肯答应配合。作为白金等级宝塔的大僧正，是在神圣魔法领域无人能及的杰出人物。一体どう説得したんですか？殺したよ。而景清接下来的目标就是男主和维尔梅，认为是克米亚没有完成任务，他才不得不接手。此时男主还未意识到罪恶即将到来，睡梦中他看到了一位女孩正在哭泣，嘴里不停诉说着对不起。他想伸出手，却发现来到了另一个地方。自称初代魔法使的女人问他是如何看待那个孩子。如今男主面前有两条路，为了世界大多数人去贯彻正义的正义之路，另一条是只为那个孩子坚持自我的栽秧之路。男主知道女人说的就是维尔梅，他想知道男主会作何选择。男主从梦中惊醒后看了看身旁熟睡的维尔梅，睡意全无，只好复习功课。维尔梅苏醒后想让男主早点休息，认为青铜晋级测验对男主毫无压力。男主一想到实践测验就胃痛，毕竟学生会前辈们都关照过，特别是克里斯，不允许打败他的人做出落榜这种丢人的事。男主这才发现维尔梅裸装上阵，维尔梅不在意，认为要是担心实践测验的话，他有比在书桌前更好的方法。反正测验需要魔力，在此之前多多补魔最为妥当。どうせ夜更かしするつもりだったんだよ。测验当天，莉莉亚情绪高涨，她让男主也打起精神。男主心虚，都怪维尔梅太能折腾，也多亏了维尔梅，他现在体内魔力充沛，心脏状态也没问题，和维尔梅补魔果然不错。青铜级测验是面向全国的见习魔术师，为了公平起见才选择在校外进行。他们很快就引起了别的考生注意，毕竟他们学校是入学门槛很高的名校，一般学府通过测验的人只有一成，而他们学校超过五成，也是唯一把青铜资格作为升入四年级的条件。莉莉亚吐槽学渣马库斯竟然能入学，说着说着莉莉亚就燃起来了。考场众人对于面前的巨大水晶球议论纷纷，球内存在一缕火焰。他们的考官是王国名人，魔法军特种部队的魔鬼教官法兰斯。今年的实践测验内容是魔力攻击，考生需要往水晶内的火焰注入魔力。龙套们纷纷松了口气，认为容易，而男主清楚这绝对不简单。要是有个魅魔大姐姐跟着一起上考场，大家愿意门门考试得零分吗？男主一行参加青铜级魔导师晋级测验，考试内容很简单，就是用魔力给水晶球内的火焰当燃料。龙套们本以为简简单单，男主却清楚这个绝非简单的测试。果不其然，第一个小老弟使出了吃奶的力气灌注魔力，小火苗却毫无反应。第二个小老弟和熊瞎子使魔也无功而返，接二连三的失败让合格率连一成都不到。莉莉亚不屑，这就是小看测验的代价。下一个轮到莉莉亚上场，她看出测验的关键就在于注入魔力的对象并非水晶球，而是火焰。全力に行くわよ。サポートしなさい。セルフィーだ。それくらいの魔力コントロール。考官很满意，莉莉亚是目前的最高分。两人相互庆祝的时候，有龙种使魔的妹妹头骚包登场，并且也获得了高分。夏洛尔认为他们也不能趋于下风，他也轻松让小火苗熊熊燃烧。女考官感觉不愧是名门学院，学生整体素质都很优秀。法兰克斯觉得勉勉强强，如果只是这个水平多少还是有点失望。最后一个轮到男主上场，见维尔梅跟在身边，妹妹头嘲讽测验只能一个人上场，法兰克斯表示没问题，学院资料特意备注了那是他的使魔，人类使魔哪怕是他也从未见过，而且还是这么巨大的人类。男主来到水晶球跟前后发现了端倪，这并非是普通的水晶，整个球体就是一个模拟的魔法回路。回路本身的内容很简单，形成的通路将魔力导向水晶的外侧，但有一条通路是可以直接通往球体中心。法兰克斯表示无论从哪里注入魔力都没问题，他没想到真的有人可以注意到这点。这个测试的真正目的是考验对实际魔法回路的掌握，而最佳的位置就是男主找到的地方，必须拥有魔法回路的相关知识以及敏锐的观察力才能发现。男主还没测试，考官就已经认为合格，维尔梅提醒应该不是那个地方才对，他这才想起自己发过誓一定要变强，于是知男二上来到最前面开始注入魔力。通过这次注魔，男主才知道平时给维尔梅补魔是多么了不得的事情。无论多厚的水晶，与维尔梅的契约相比较都不值一提。男主继续加大魔力输出，维尔梅叫他不用顾虑，却让周围的家伙们全部大吃一惊。随着男主全力输出，水晶球开始出现裂痕，很快就在众目睽睽之下炸裂开来。男主害怕极了，以为要被认定不合格的时候，法兰克斯当众表示这都不合格的话那就没人合格了，不过只算实践科目合格。考官还是不敢相信眼前的一幕，能做到这点的别说是上级魔导师，就算是白金等级也都不好说。不过也正因为各种不确定性，
才会让他对选拔工作如此欲罢不能。这个男主的魔力厚度有多离谱？普通学员注入魔力后火苗毫无反应，男主一旦注魔火苗瞬间变成熊熊烈焰，就连测试水晶球也不堪重负碎成了残渣。小伙伴们反正已经无话可说，接下来就要应对笔试测验。莉莉亚想起马克思提过有秘密武器，她好奇到底是什么。马克思表示笔试才是他的主场，他有一根百分百正确铅笔，入学测验就是靠他平安通过。夏洛尔无语，这个少爷脑子有大病。莉莉亚认为笔试应该不可能有人得满分，但在夏洛尔印象中，有一个人全部考试都得到了满分，无论青铜还是黄金都能交出完美答卷。维尔没让男主别怂，既然以白金为目标，只要笔试再拿到满分的话，就暂时和那个人没有差距。莉莉亚打气，四人必须全员通过，特别是男主千万不能松懈。然而几人刚一分开，男主就被维尔梅拉去补魔。维尔梅表示现在补习也没有意义，为了以防万一还是补充魔力要紧。男主顶不住诱惑答应再补个一小会儿。随后两人来到考场，男主抱怨都怪维尔梅太香甜，搞得他差点就错过了考试时间。路上男主和妹妹头擦肩而过，见男主突然停下，维尔梅希望再进行一次补魔。妹妹头对于男主四人很不爽，一个个装的二五八万似的，特别是男主还有个大欧派使魔，简直不要太夸张，他要在笔试上击溃他们。妹妹头突然发现前白金景清出现在身后，态度很不好的让他别挡路。下一刻景清就突然袭击了妹妹头，景清让他不用担心，他会借用妹妹头的名字参加考试。此时杰西卡和会长进行击剑，但杰西卡不是会长的对手，他还是很惊讶男主竟然和恶魔签订契约。小时候大人总说要是做了坏事就会被恶魔带走，并且还和白金等级扯上关系，他很担心维尔梅的安全性。会长对此也不确定，但这样也挺好，无论是人与恶魔还是主人和使魔，只要二者之间存在纽带，作为学生会的他们应当选择相信。杰西卡听得有点懵逼，依旧不明白男主为什么要跟恶魔交心。愛ですよ、悪魔相手にです。会长认为人们就是知道这种东西不存在，才会称其为奇迹。随着考试铃声响起，男主火急火燎地赶向考场。由于笔试不能带使魔入场，男主只能让维尔梅自己找地方打发时间。他来到座位后发现隔壁的人还没来，随后景清也慢慢悠悠地出现在旁边。你能相信吗？作为史上最大灾厄的恶魔维尔梅，在面对一个人类时却遭到全面压制。就在刚刚，维尔梅一个人在外等待考试中的男主，路过的守卫谈论着本次笔试难度增加。维尔梅反正对男主很放心。強くなりたい、ベルメイさんを守れるくらい。男主粗略看了一下考题都是自己会的，转头却看到莱特正呼呼大睡，不免在想刚开始就睡觉这个人没问题吧。但现在他没空担心别人，自己一定要通过测验成为青铜魔导师。他发现今年的考题似乎比往年更难，一旁的莱特也终于睡醒。男主觉得他有点可怜，这点时间已经不够答题。さて、男主看懵了，莱特写完之后还和男主搭话，认为他写得太认真了。教官制止了他们的交头接耳，莱特不满这个人算哪根葱，但也无所谓了，反正大家很快就顾不上考试了。男主还不明白这话的意思，突然有人闯入告知厕所里还有一位考生，教官瞬间将目光锁定在了莱特身上，他没想到暴露得这么快。下一刻一个石像装甲巨人从地面钻出，让他怀念的考试阶段到此结束。他摊牌告诉男主自己是他的敌人，也知道了他是恶魔的主人。教官命令莱特不许动，他以杀人嫌疑和破坏公务的罪名将莱特逮捕。然而石像装甲手臂直接砸断了教官手臂，他不允许有人妨碍自己。男主猜到莱特肯定和西德安老师有关，此时法兰克前来救场，一脚踢碎石像装甲将教官救下。维尔梅也破窗而入，手举盖亚能量炮砸向莱特。莱特兴奋就是要全力攻击，他认为法兰克挺强的，一般人可是很难踢碎石像装甲。法兰克认出莱特是称号神命的前白金，史上最年少到达顶级魔导师境界的人，是公认的魔导界最强天才。因创造生命的魔法触犯了禁忌，被剥夺了白金称号。莱特也知道法兰克是魔法格斗专家，见维尔梅也凶狠地盯着自己。俺ってば悪者？此时莉莉亚想要进来，被人强行带出建筑。莱特对于人质离开毫无兴趣，随着他手中的种子迅速成长为一把魔杖，脚下石像装甲抬起炮口对准四周。他好奇在场的人不会真以为能把自己怎么样吧。场外莉莉亚趁守卫分心之余强行闯入建筑，守卫们也纷纷跟在身后进入，可没一会他们又从入口出来。夏洛尔发现建筑已经被阵法笼罩，没人注意周围还有一位白金等级在暗中进行阻拦。魔导界最强天才恐怖如斯，即使维尔梅联合魔鬼司令法兰克依旧被莱特轻易打倒，连自身也被莱特抓住。他的强大让维尔梅都感到震惊。男主艰难起身让他放开维尔梅，随后手背的契约印记发出金色光芒，周身弥漫着属于恶魔的金色魔力。紧接着莱特的石像装甲被男主轻易打碎，这时金色魔力转为男主特有的银色魔力，他发过誓要保护维尔梅。莱特没有放在心上，重新创造出两具石像装甲，却又被男主一一击倒在地。男主爆发小宇宙，只有维尔梅他一定要保护好。下一刻男主就被长枪刺中，莱特承认男主的厉害，让他都放出了更强的气势。莱特凑近一眼看穿男主身体的秘密，男主挣扎质问莱特到底要对维尔梅做什么，他才想起来还没说自己的目的，吐槽作为坏人的目的都很简单，他们要毁灭这个世界，因此需要维尔梅的恶魔力量。
认为男主完全不用在意，毕竟恶魔什么的都不是好东西。男主生气捏碎长枪，他不允许有人说维尔梅的坏话。莱特帮他冷静，好不容易事情变得有趣，不希望男主死得这么快。维尔梅此时现出真身，知道莱特必须尽快打倒才行。然而下一刻，虚空出现无数锁链将维尔梅缠住，他临时改变了决定，看在男主这么有意思的份上，今天就只封印维尔梅，等以后再来。可男主不愿放莱特离开，莱特不想和他继续纠缠，他让男主放心，维尔梅暂时还死不了。但男主还在不知好歹放狠话，一时间也失去了兴趣，让骑士对他攻击。可攻击在男主面前被神秘力量抵挡，封印维尔梅的古籍来到男主眼前，书本自己打开，出现一个魔法阵，从阵中钻出了一位之前梦到过的女人身影。女人自称是最初的魔法使，是有史以来第一个抵达魔道深渊之地的人。在封印维尔梅的时候，她为了终将来到的那一天，提前把自己的一部分放进了书里。初代让男主不要误会，是维尔梅自己要求想要被封印到书中，她只不过是出手帮忙而已。她认为男主肯定也有一丝头绪。维尔梅曾经说过自己做过很多坏事，她表示把维尔梅困住的不是什么厉害的东西，只不过是记忆，也叫做心理阴影。情感和记忆有些时候会成为凌驾于魔法之上的枷锁。她问男主有没有觉悟，接受被称作灾厄的维尔梅的全部。男主坚定表示，无论维尔梅过去发生过什么，他都想成为维尔梅的伙伴。初代认为男主或许值得托付，他将一把记忆的钥匙交给男主，他会引导男主去到维尔梅身边。莱特终于不再看戏出手进行阻止，却还是迟了一步。此时男主来到了维尔梅最难以忘却的记忆世界，是距离现在500年的时代。那个时代的维尔梅还只是一个小女生。维尔梅之所以被称为史上最大灾祸，都是因为小时候暴走，将大半个城镇毁灭。为了解除维尔梅的心病，男主跟随初代白金来到了维尔梅的记忆深处。500多年前，维尔梅还是天真浪漫的小女孩，身边有温柔待她的修女，那时候的她看起来很幸福，是与和男主在一起时有着本质区别的幸福。除了修女，她还有三个兄弟姐妹，虽然血缘上没有联系，但此刻的他们算是真正意义的家庭。小时候的她在长身体吃东西狼吞虎咽，认为姐姐米艾露做的菜最好吃。お前はお前で人の話聞かねえな、おい。那时候虽然这个家庭很贫困，但每个人都挂着笑容，对维尔梅来说是最幸福的一段时光。初代也不知道维尔梅是怎么来到的这个大家庭。维尔梅曾说过有记忆以来就在这里生活，那时候维尔梅就知道自己是恶魔，却不明白身为神的伙伴，修女为什么要照顾自己。在修女眼中，恶魔也分好坏，况且维尔梅是这个家的一员，如果是为了她和另外三个孩子，就算与神明对峙，修女也不会畏惧。说着说着，修女便帮维尔梅隐藏好了双脚。在那个时代，人们普遍相信恶魔的存在，对恶魔的恐惧更是远超当今。身为神职的修女却收养了恶魔，无疑算得上那时候人间圣人般的存在。男主产生了不祥的预感，明明有修女在身边，为何维尔梅要封印自己？初代让他用心看接下来的展开。某日，维尔梅恶魔的身份被附近的孩子发现，因此遭到其他人的欺负。随后米艾露出现，赶跑了欺负他的人，他也注意到了维尔梅的脚。维尔梅惊慌之下只能语无伦次的道歉。米艾露抱紧维尔梅，安慰他不要担心，作为他们的姐姐，他会好好保护他的。可很快消息就传遍整个城镇，每天都有大量居民前来发难，要把维尔梅赶出城镇。维尔梅很自责，修女安慰维尔梅是个好孩子，神明一定会来帮助他们的。可祸不单行，很快城镇因传染病接连出现人命，居民将一切都归咎于维尔梅头上。修女不停去辩解维尔梅是个好孩子，请求大家不要侮辱自己的孩子，可疯狂的人们根本听不进去，将各种粗鄙之语发泄在了维尔梅身上。维尔梅想要出去，却被米艾露拉到后门。米艾露让维尔梅自己逃走，尽量逃到远离城镇的地方，毕竟以两个弟弟妹妹的脚程，一起逃只会拖累他。米艾露发誓会处理好这边的事情，她很抱歉，自己也是他们的姐姐，所以无法跟着维尔梅一起。他让维尔梅一定要活下去。维尔梅理解，让米艾露不要自责，在他眼中米艾露就是最棒的姐姐。恶魔身份被揭发的维尔梅，为了不连累家人只能自己逃走，但镇明却一直紧追不舍，因为没有发现维尔梅，所以要将愤怒发泄到修女一家。他知道自己要是逃掉的话，大家就会成为新的目标。尽管镇明用各种酷刑诅咒维尔梅，尽管他内心十分害怕，但为了保护大家，维尔梅决定不再逃走。只要他被抓住了，修女和大家都会脱险，他不想让大家因自己受到伤害。可来到家门口后，维尔梅绝望了，不仅是修女，就连三个孩子镇明也都没有放过，全部吊死在树上。修女说过自己是个听话的孩子，神明一定会喜欢自己，可如今大家全部因自己而死。维尔梅陷入了深深的绝望与悔恨。此时发狂的镇明发现了维尔梅，他们现在比恶魔更加可怕。修女温柔的话语和镇明恶毒的诅咒在维尔梅脑海交织，维尔梅再也承受不住打击，身体开始失控。当维尔梅恢复清醒以后，城镇也变成废墟。初代表示男主看到的就是维尔梅所带来的灾祸，传染病根本无法和维尔梅相比，他所具备的力量别说生命，就连大地都能消灭。随后漫长的200年里，他一直被人类称作史上最大灾祸而不断遭受迫害，就算在恶魔当中，他的力量也是最难以驾驭的禁忌之力。初代问男主真的可以接受吗？男主来到维尔梅身边，他不敢想象这么多年以来维尔梅到底经历了多少苦难。维尔梅自责自己做了很过分的事情，犯下了无法挽回的错误，任何人都不可能原谅他。男主将他拥入怀中，安慰维尔梅自己会永远陪着他。看着眼前痛哭不止的维尔梅，他有一句话一直藏在心底无法对维尔梅说出口。よく頑張りましたね。
维尔梅恢复了大人的模样，他一直都不敢将这件事告诉大家，担心一旦说出口就会被大家讨厌。他认为自己是不该存在世上的怪物，所以大家心里肯定也是这么想的。嫌いになんてなりませんよ。絶対にベルメイさんを嫌いになんてなりません。男主总算明白了，虽然不知道自己此刻的心情是否正确，无论维尔梅是恶魔还是世上最大灾祸，他都无所谓。就算全世界与你为敌，我也一定会陪在你身边。我想永远永远和你在一起。听完男主的表白，维尔梅的自我封印终于破碎。好きです。もうあなたを絶対に一人になんかしない。各位愿意为了这个魅魔大姐姐选择与世界为敌吗？男主终于明白了自己对维尔梅的感情，不管他是恶魔还是史上最大灾厄，如果和他一起就是恶的话，那他也不在乎当什么正义伙伴，就算与世界为敌，他也会始终陪在维尔梅身边，一辈子都不想要分开。男主的深情告白化解了维尔梅的心结，两人成功突破了白金的封印。莱特万万没想到，就连神话级道具都困不住他们，但他们越是难缠莱特就越高兴。空间门克莱马克斯行こうか。莱特迅速召唤巨石像以及骑士，二者融合成为更强大的铠甲骑士。他知道男主一定看到了很多维尔梅的过往，认为恶魔不是什么好东西，恶魔的力量更加不应该存在于世。其中维尔梅最为特别，别说改变世界，只要使用得当毁灭世界也是轻而易举。他提醒男主，如果只是把维尔梅当成小可怜的话，是不会有好下场的。男主让他闭上臭嘴，无论是恶魔还是灾厄，或是那股破坏之力又如何，他们谁都没正视过维尔梅，他喜欢的食物，他笑起来的模样，他对那天发生的事情究竟有多后悔，他们根本就不会关心。男主发誓不会再让他碰维尔梅。莱特一脸轻松，此时铠甲骑士正在蓄力攻击。看到铠甲骑士被男主一招秒杀，这是莱特属实没想到的。就在莱特准备认真的时候，另一位白金制止了他的行为，同伴让他助手撤退，提醒周遭的人越来越多，莱特无奈只好作罢，这次就当他输了。男主阻止想要知道他们的目的，莱特不打算解释，鉴于男主今天的表现，他会再多给男主一点发育的时间。こうしてベルメイさんがいるだけで。初代魔法使提醒男主，和维尔梅在一起或许真的就要与世界为敌。见男主态度坚定，初代很开心将维尔梅托付给了他，他发誓会不断变强，直到强于任何人，他一定会守护好维尔梅。维尔梅很感动，初代也很满意，他真正的朋友就正式交给男主照顾。初代相信有男主在的话，维尔梅一定会没事的。随后初代便化作漫天光点消散在空中，等大家再次回过神的时候，已经回到了自家学员，地上掉落着封印维尔梅的书本。莉莉亚看到男主没事，开心坏了，主动上前摆给基友，看到后也不甘示弱，加我一个。你敢相信一向奔放的魅魔大姐姐也会露出小女人的模样吗？青铜测验风波已经过去有段时间，期间男主被学生会的学姐们严格操练，剑术上他完全不是杰西卡的对手。见男主还能活动，克里斯让男主放心，他下手没有杰西卡那么粗暴。杰西卡无语，克里斯下起手来只强不弱，男主却很感谢他们，愿意百忙之中抽时间训练自己。他希望二位还能继续帮他变强。杰西卡不解他为何这么迫切，其实男主的实力已经很强了，但初代白金说过，想和维尔梅同生共死的话，就要与世界为敌。他想保护维尔梅，不想再看到维尔梅哭泣的样子。为了应对以后的敌人，他想拥有哪怕只有一个人也能保护维尔梅的力量。对，どうしました？いいじゃないか、将来有望だ。男主心情很不错，克里斯说过他有很多不足，也代表着自己有很大的进步空间。如今的维尔梅在和男主接吻时，心脏会砰砰直跳，男主担心还以为是心脏出现了问题。可见维尔梅小脸羞红的模样，男主意外以前的维尔梅好像不是这样的。半夜维尔梅告诉男主，我的心跳的一直很快，都怪你对我说你喜欢我，我也喜欢你，我喜欢你胜过世界任何人。僕も好きです。如今男主变强的意愿愈发的强烈，会长觉得他现在的表情很棒。学生会对本次事件召开会议，莱特造成的事故不仅波及到了学院内部的人，还都是一些无辜的学生。身为学生会长，他不能坐视不理，守护学院更是学生会的职责，站得越高责任越大。副会长支持会长的决定，不止学生也必须保护好学生们的始末，全部成员对此都没有意见。会长将目光看向了男主，提醒这条路必定充满荆棘，军队也好，白金魔导师也好，都不是轻易能战胜的对手。即使如此，他还愿意与学生会共同进退吗？哪怕是为了维尔梅，男主也要加入，因为他是维尔梅的主人。事后青铜晋级测验结果出炉，四人全都顺利通过。莉莉亚转头就发现男主不见了，知道一定又被维尔梅拐走干坏事了。此时维尔梅拉着男主来到角落捕魔，这种频率让男主多少有点吃不消。お前さんも私のこと好きなんだろ？いや、それはそうなんですけど。これからもよろしく頼むよ、私のご主人様。